经常被电的都知道，如果在电容器上连接2根铜管，你就会得到一台点焊机。要是用它来焊接电池的话，那效果简直是好的不要不要的。因为当2个电极接触到需要焊接的金属工件时，由于金属本身就是电阻，所以触发了电阻热效应，让接触点迅速升温，冷却凝固后就会形成牢固的焊点，从而实现高温焊接的作用。那么如何在家手搓这种点焊机呢？接下来我们边做边说。点焊机最重要的材料就是摩托车的启动继电器和铝电解电容器，这2个缺一不可。12伏的启动继电器主要是用来控制大电流的通断电，因为点焊机工作时电流很高，具体有多高呢？一位裁缝师傅曾经说过，3次楼这么高了。所以如果不通过继电器来控制电流的话，那么设备很容易损坏，人也会跟着一起损坏。而电容器则起到储能和提供瞬间大电流的作用，因为点焊机在焊接时需要在短时间内释放大量的电能，从而产生高温融化焊接。那么在搭建电容器的电路时，就需要让它单独连接电池，为电容器充电供能。而为了控制电容器的充放电通断，需要将继电器和电容器连接。这2根黑色的导线就是用来连接负极电流，负责形成完整的电流回路。那么这2根红色的导线则是用来连接正极电流，负责为电容器充电，并将大电流传输到电极上，然后把上面这头的正负极连接鳄鱼夹，等一下用来连接电源，给点焊机供电。而刚刚也说了，电容器需要连接电池充电供能，因为继电器和电容器现在是相通的，所以直接把继电器控制端的导线与电池和正极输出导线连接就行了。不过要在它们中间焊接个0.22欧姆的电阻，用来防止电流过大，不然怕电容器顶不住。但它们用什么来传导电流呢？没错，就是用这2根铜管来当做点焊机的电极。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因为铜是良好的导体，不仅电阻较小，还能够高效的传输电流，所以继电器和电容器下面的正负极导线就是连接电极输出电流的。不过正极的导线上需要加装个轻触开关，用来启动或关闭点焊机的电路，把轻触开关用控制导线延长，并将控制线的红线与继电器剩余的导线连接，而黑线则与电池和负极导线连接即可。最后把3.7伏电池放进电池盒里，并将鳄鱼夹连接上蓄电池的正负极。偶尔 K 之，点焊机手搓完成。现在只用让电极接触到你想焊接的金属工件，在电流的作用下，接触点瞬间产生热量，并被热量融化，冷却后就会形成一个牢固的焊点，简直是牛而逼之。